罗马字教学第2课，第一字，这个 I， 咱第一课有教过 R 甲 E，R E 斗做伙 ，RE 就是 I， 哦 ，I 叫的 I，RE 哦，斗较紧，念较紧的就是 I。这个 R 甲 U，R 念较紧的就是凹。咱讲地凹的凹，再来 念起来 呀，咱讲营呀就是涂刷粉啊，有垃圾有营呀呀，斗开就是 U， 面悠悠的 U， 这个腰，咱身躯拢有腰，也是讲腰子、腰笑的腰，再来，这个呢，这个第一字是毋过后壁有字的是，伊爱变做会记的后壁有字爱变做所以咱定你读讲是毋对的是后面有字，伊爱变做所以过来共款这个呢，后面有字，伊爱变做所以咱讲话是怪怪标准的是生话过来最后一个呢，咱讲微风真微风，也是讲胃肠好，咱呢讲到这。